你下辈子该好。我又不是小孩子了。你现在就是小孩子，什么也别想，把眼睛闭上，乖乖睡一觉。那你差不多我跟我睡了。行。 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你还记得？是啊，那次我印象可深了，我都被磕到了，你也不管我，扭头就走，幸灾乐祸。那只能怪你自己演技不好，没有骗到我。那你还要不要听？ 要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怎么就唱这一句不上啊？不是你上次不就唱这两句吗？我得找一下歌词。 努力。
奋斗。行啦。不是，这话应该我问你吧？哎，你来来，上来坐。来来坐。怎么了？我睡了很久吗？是啊，你知道你睡了多久吗？你再不醒的话，把你送医院去了呀。我睡了多久啊？你自己看看。天哪，我睡了两天了。嗯。我怎么能睡这么长时间呢？有没有觉得哪里不舒服？我去给你做吃的。你这两天一直在这守着我呀？想什么？医院不用上班呢。是吗？嗯。我不是担心啊，我的睡美人就此一觉不醒了吗？那我怎么办？拿王子吻一下睡美人，睡美人不就行了？我去洗脸刷牙。